各位所有在线上海内外的观众朋友，我是小君姐，谢谢大家过去1年来的支持。不过小君姐在这个地方要跟所有的朋友公开征求合作厂商，你们的产品或者是你们的企业形象广告，我们的制作团队都非常乐于替你们服务，这是我们的荣幸。大家1+1共创双赢。在过去1年当中，事实上小君姐获得了来自于四面八方200块钱、300块钱、400块钱、500块钱你们的抖内、你们的支持。而为了让这个频道，不管小君超人 Plus 或 Real Talk 真实对话可以走得更长久，未来可以提供更精致的内容给所有的观众朋友，我们决定要加强我们的工商服务，也就是说我们的业务单位。过去我们花了非常多的精力，都是着重在我们的产品节目的制作，但是呢，整个频道要有营运下去，事实上要有业务进来，也就是广告进来。如果你们有适合的产品，我们可以帮你制作，或透过了小君姐可以帮你们去进行宣传，让这个产品它的销售可以更顺利、更具有权威性、更有信赖力。这个都是我们的团队，身为我廖小君乐于替大家服务的，也就是说工商服务的这一块，欢迎大家共同来跟我们合作，我们提供我们专线电话，包括了相关的业务部经理，包括我们新闻部经理等等，他们随时24小时电话都是开的。希望透过了大家一起来帮忙，共同让我们的频道可以走得更稳健、更长久。1年来，大家给小君姐非常多的资源跟协助，但是靠一个人的力量的确很难单独走下去。希望大家共同把你们手上可以的资源，我们有可以服务的地方，这是我们的荣幸，可以替大家服务，工商服务，请大家协助我们，把适合的厂商跟我们一起合作，大家一起走下去。我最后一届，我担任一个工会，就是台湾甲美国国会议员联谊会的会长。意思就是讲啥？美国的国会议员来台湾了，咱来接待，去美国拼外交、国会外交的关系，是这个台美国会议员联谊会咧拼。美去了叫蔡总统，我伫我伊无做，派去美国，这块换什么人？换罗志正来接。咱开始会当看到讲，这几天美国的国会对台湾的支持前所未有的强劲，通过了很多的法案。光是这2天，拜登总统签署的国防授权法案，每1年都会通过，内底就挺台湾、支持台湾的法案伫内底，包括着网络的合作，咱即摆拢在讲治安，治安，包括咱要做社会上每一个工作拢有治安，包括咱的手机有安全无，诈骗的例外无，会不会偷我们的账号，还是讲咱去银行领钱，咱账号的安全，这拢是治安。跟美国的治安合作，另外加重要的就是美国这次的国防授权法案内底要求讲美国政府要继续帮忙台湾军队的训练，和台湾军队的训练会当有全世界上界有经验的美国军队甲咱斗帮忙，互咱会体咱的体力会当讲国家的实力会当愈来愈强，安尼有赞无？赞。这唔免像罗志正读甲博士，拢大个社会咧走动拢知影，咱国家不管大小。若要保障咱的安全，莫用欺负，上重要就是靠家己的实力，对无？社会嘛是安尼嘛，有实力才不会被欺负，对无？有实力才不会被霸凌，对无？咱若厝内底有囝孙去学校，咱就烦恼讲伊会叫人欺负，咱会叫伊做2项代志：第一，家己要有自信，被欺负自己要有自信，能够应对；但是第二，嘛知影讲你去学校要交朋友，对无？莫去互欺负、互霸凌，咱有朋友会替咱出头，对无？外交就是安尼。一方面充实自己的实力，和朋友愿意甲咱相挺，对无？志正伫外交这方面嘛有侪年的经验，其实伊几啊年前就已经伫外交部上班过了。要不是他来当立法委员，搞不好他今天也是我们外交界非常重要的驻外大使，对无？但是咱今摆上重要，不是要甲伊派去国外，咱是要甲伊派去板桥的立法委员继续做，对无？对。可以当继续以国会议员伫外交委员会的一个领导人的角色，继续甲咱的外交部做伙来拼台湾的外交，对无？当然外交方面有侪工课，不只是外交，还佫有咱的国防。咱最近嘛听到介侪人咧讨论讲，咱即摆开始台湾嘛会当做家己的潜水艇啊，咱有海鲲号，台湾嘛会当做家己飞机，咱的永鹰号高教机，咱有在交通的国舰国造、国机国造，这拢是台湾的骄傲，对无？咱的实力若愈强，咱愈有在交通的吓阻任何人侵犯台湾。其实台湾人足善良，咱每一个台湾人拢爱好和平，对无？无人要战争啊，咱嘛袂想讲要去欺负别人，对无？咱的重点加强家己的实力的重点，就是要保护家己，对无？守护自己的家园，这是咱的重点。
同时我们要吓阻，避免别人觉得我们太软弱，能够亲门踏户，当然庇护。所以充实国家的国力，充实我们的经济，充实国防，充实外交，拢是咱的重点。啊，讲到经济，当然大家拢知影讲，台湾的经济嘛一天一天，虽然讲拄到全世界侪外在的挑战，包含我们刚经历了好几年100年疫情对全世界经济影响，欧洲有战争，外口有通膨、能源等的挑战。但是呢，伫蔡英文总统带领之下，咱也是克服万难。今仔日坐伫遮有足侪位世界台商会的成员，拢是咱来自全世界上较拼经济咱的台商，包括我看到一个我的老朋友，一个担当的优秀的女性，伊伫外国赚足侪钱，佫会把这个资源摕来台湾做公益，管病院买病床，管咱的这个公益团体。因为咱全世界的台商拢知影讲台湾永远是上温暖的所在，啊，台湾也会永远做我们全球台商的后盾。台湾若要发展，要拼经济，我们一定要跟全世界连结，咱一定要接轨国际，这嘛是我跟志正伫另外伊咧拼的代志。我们接轨全世界第一，除了咱的安全以外，咱拼经济过程当中，咱会当分散咱的资源，袂当把所有的技能放伫一个篮仔内，对无？尤其是迄个篮仔，佫会去互人摕来甲咱攻击，啊篮仔佫破去。国民党讲，中国这个篮仔上大上重要，我们要把更多的鸡蛋放进去。各位乡亲，10多年前马英九时代，甲中国签约发了，台湾台商8成的投资对外投资拢去中国投资。其实中国今仔日会当有这个发展，台商对他们有很大的贡献。但是今天伊用咱台商甲因的这个贸易关系、经济上的连结，倒来拿来做威胁我们介入台湾选举的工具，安尼敢有道理？台湾人善良，我们愿意跟全世界交朋友。但是咱的资源被他们误用，被他们拿来伤害台湾，甚至是壮大以后打压咱的国际空间。所以咱一直主张，我们要全世界分散风险。当然，两岸之间会当有正常健康的交流，咱嘛无反对。但是因都不是要跟咱健康的交流，他们就是要用我们的资源来打压我们。各位乡亲，咱这几档跟美国的关系、跟欧洲的关系、跟日本的关系、跟东南亚咱的厝边这个关系，拢一步一步咧进步当中。昨天去政见发表会，我有报告，咱蔡英文总统这几年来，对东南亚的出口贸易成长5成，对欧洲5成，对东南亚6成，对日本7成，对美国偌济120%的成长。啊，美国政府嘛真关心台湾，真挺咱拼经济这个心，所以这几天拜登总统就任以来所签的第一个贸易协定是跟什么人签的？你知无？跟台湾签的啦，你看拢唔知，大家拢支持啊国际接轨对无？大家拢支持对无？有。啊，拜登总统就任以来签的第一个协定，跟台湾签的，你看咱就人我跟家己都无信心去啊，唔知影讲美国签的第一个贸易协定就是跟台湾签的，咱对台湾有信心啦。另外不只是贸易协定，即马美国的国会，咱执政嘛是咧拼国会外交，拼到有一寡成绩出来。美国的国会最近要甲咱解决双重课税的问题。双重课税是什么问题？就是咱的台商去美国投资，伫遐纳税，啊，伊的总公司伫台湾才嘛咧纳税。同款的道理，美国的公司就微软、Google、苹果、美光，大家拢伫台湾咧加码投资，啊，伊伫台湾投资，伊才嘛是爱纳税，啊，等于美国嘛是爱纳税，双重课税。咱即马要甲美国专法处理，会当减免双重课税，未来会当互相抵减。互咱的企业，不管是咱的台商去到美国发展，还是美国这个公司要来投资台湾，我们的税负能够减免，安尼咱企业界是不是会愿意搁再投资较济，对不？所以双向的投资，未来一定会继续成长。那我们有很多的工作还在努力中，包括就多这行，我讲会讲成这样。我们是不是用最热烈的掌声谢谢美琪？谢谢，好，声音回来了。最近讲话讲伤济啊，我多讲一点哦，避免双重课税，自证做国会外交帮了很大的忙。因为美国国会税计委员会在审我们双重课税减免的专法，以40票比0票全数通过。各位乡亲，现在美国国会内底只有支持台湾，可以赢得国会2党行政立法部门一致的支持。啊，在台湾有赞无？有赞无？所以蔡英文总统领导之下，我们持续在跟国际接轨。我们的外交空间虽然困难，但是咱一步一步也在克服万难，克服所有的障碍。
总是毋茫讲，互咱后一代就拄啊伫遮表演遮囡仔，未来要面向这个世界的时阵，会当更较有信心，对无？啊，当然外口也有侪挑战，包含新的科技 AI 技术，包含气候变迁，包含能源的转型，等等，咱总是爱当行伫时代头前，得到国际支持甲信任的人，继续来换台湾这条船，对无？对。虽然伫波涛汹涌风雨当中，但是台湾这条船爱有经验的人，有能力的人，对无？什么人会当沿线全世界上信任的蔡英文总统这条路线？偌清楚，对无？对。我今仔早起伫宜兰，因咧推销农产品，大家拢知影讲买一送一的道理。我马要向各位报告，我们投赖清德送萧美琴，好不好？好。赖清德、萧美琴一起努力，跟大家来带领台湾往前走。最近咱偌清点，带领着全台湾侪人，我们在做全台湾在拼字，有一首歌叫路，就是有路，咱就沿路唱歌；无路的时阵，咱写撩溪过岭，对无？不管是台商也好，台湾的外交官也好，台湾的政府也好，咱逐工拢是伫撩溪过岭的环境当中咧向前行。世界真复杂，有很多的困难，很多的挑战，咱总是要选上较有经验的，对无？就像我们家里的年轻人，有时候喜欢做 Uber， 你哪边试试看新的交通工具，是不是也要找一个有经验的司机来带我们？对不？对。有经验、有能力的，会当信任的，甚至懂得世界的规则，车袂乌袂开，袂甲家己的车漏风，对不？袂甲家己丢后骹，不会拆自己的机器，一定是对这条路有信心、了解路、有能力、有经验的人，对不？那我们继续支持赖清德。那美琴也会跟大家一起努力，倒来到台湾，咱这阵就是要甲变好牙，对不？对。咱变好牙，当然过程当中依然会碰到很多的挑战。我们知道这世界的挑战很多，但是立法委员的功能就是要补足我们政府还没有看到的问题。立法委员代表地方的民意，都有不完美的地方，哪里有缺口，立法委员来反映给中央。咱总是爱选一个。甲未来副总统坐隔壁，上熟的好朋友对不？对。就像兄弟姐妹一样的罗志正对不？对。安尼来大家拢知影吼，刚好我们都是2号。咱拄啊一阵囡仔讲台语的，大家讲台语的去参加喜事，国家的喜事的时阵，也是个人的喜事，拢知影爱讲双双对对，才万富贵对不？咱看国家台湾的民主。台湾的自由，嘛是咱上珍惜的所在。咱要顾着这个家，顾着咱这家的未来，嘛是要来双双对对，好不好？好。做伙来万年富贵，好不好？好。安尼大家继续打拼，互罗志正高票当选，好不好？好。到互罗清田上小米琴，好不好？好。谢谢大家，谢谢你们。谢谢。咱感谢咱台湾未来副总统萧美琴，多谢伊来替罗志正加油，咱双双对对万年富贵，罗清田当选，萧美琴当选，罗清田当选，萧美琴当选，罗志正。当选，罗志正，当选，罗志正，当选，志正，志正，志正，当选，当选，当选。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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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